生父母。行行行了行了，我呀命薄，我挑不起啊。哎呀，你呀让我多活几年吧，好不好啊？啊，多好的个婚事全让你们给搅和了。那怎么是我搅和的呢？那是大胖姑娘搅和的。这还是是你们俩，你们走走吧。啊，让我进去吧，曹师傅。走吧。你能进来吗你啊？心月，心月，心月，你把门开开，别让我着急，好不好？哎呀，你走吧，我想一个人待会儿。登了吧，人家不愿意见你吧？哎，你不是挺牛的吗？不是有门吗？你怎么不走啊？你怎么像孙猴子似的爬来爬去的呀？嘿嘿，我不愿意走门，管着吗？疼了吧？不疼，我气死你！哎呦，我小时候练过童子功，少跟着我。心月，心月，你没事吧？你可别吓唬我啊！你说句话，心月，你再不说话，我可撞门了啊！心月，心月。你没事吧？哎呀，你哭什么呀？这又不是你的错。今天发生这事儿，你是无辜的，知道吗？谁会相信我是无辜的呀？我还有什么脸在这儿待下去啊？还不知道人家怎么看我呢？还有人家王书记，我以后怎么面对人家呀？心月，你听我说。你冷静点好吗？你发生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让我怎么冷静啊？当着那么多人的面，让人指着鼻子骂我，说我抢了人家的男人，婚没结成不说，让人泼了一身的脏水，真是丢死人了我。还有人怎么说你啊？你瞧你娶了个什么样的媳妇儿？勾三搭四的，这么不检点，这样的媳妇儿你要吗？你不觉得丢人啊？这关别人什么事儿啊？是咱们俩结婚。别人爱说什么说什么，我不在乎。你不在乎，我在乎。早知道这样，当初还不如不进城呢。我说心月，你干嘛给自己的心理负担这么大啊？没人相信那俩疯子说的话。咱们俩一块儿好好过，一切都会过去的啊。我不愿意让人在背后对你说三道四的。心月。我已经是离过一次婚的人了，别人爱说什么说什么。只要你不离开我，让我留在你身边保护你，你让我干什么我都心甘情愿。真的，我说的是真心话，你相信我。只要咱们俩在一块儿好好的，这些不愉快的很快就会过去的，啊。走，咱们一起回新家。不跟你回去。为什么？我不能跟你回去。为什么不能回去啊？咱们是合法夫妻呀。哎，我现在脑子特别乱，我就想一个人待着，我得好好想想。你别逼我了，你走吧。好，我不逼你，你冷静两天也好，但是。你得答应我，
千万要好好照顾自己，啊！您又来了，上次婚礼你搅和的可不轻啊，这回我不让你进去了。师傅，我这回我肯定不闹事，你让我进去。哎呀，这一回啊，您闹一回还不够可以的，你打算闹多少回啊？不，那你看那个人就进去了，你看。哎呀，不是他进去，我找他。哎呦，姑奶奶，你回去行不行啊？你找他也不行。哎，你吓唬我可不行啊。快走吧。哎呦，这丫头。好了，走吧，走吧。哎呀，你就不能让我一个人待会儿？进去，我只想跟你说几句话。心爷，咱们之间有很多误会。那天你能到公社门口找我，说明你还是想嫁给我的。是因为后来你听着我跟张银凤结婚了，你才跟吴明远结婚的，是吧？你说话呀。国顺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才好。当初你要是不把那进城的名额让给我，事情可能不会发展成今天这样。到现在我也不后悔把那个名额让给你，只要你高兴，你让我干什么我都愿意。你知道新月，我不爱张银凤，是我爸妈逼着我跟她结婚的。你爱那姓吴的吗？她都离过一次婚了，你怎么可能爱她呢？是不是她用权力威胁你来着？幸亏我及时赶到，抢走了那个苹果，要不后悔就来不及了。心爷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好不好？国顺，是我不好，我对不起你，你把我忘了吧。你说我怎么能忘得了你呢？你别这样好不好？你这样只能让我更痛苦，你知道吗？心爷，心爷。你不愿意嫁给我了，你不愿意嫁给我了。你走吧，我求求你了，你走吧。新月，哎呀，嘿，新月，走走走，新月，我准备你消停在这儿了。师傅，我再跟新月说几句话。你再待下去，我就没办法了。走走走，新月，你千万不能嫁给那姓吴的，那小子不是东西。我，你给我找你。新月，我跟他说几句话，他说我话还没说完呢。走吧，不是我还没好的事儿，小祖宗全让你给搅和了啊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！啊，师傅，你让我就说两句，行了，你们俩回去好好过日子吧。啊，是你告的状吧？我没有，我没告状，你不信你问他。神经病！你骂谁神经病？你才神经病呢！我告诉你，少跟着我。我就跟。我告诉你，你越不让我跟，我就越跟。